这一次应该是第六次来日本，对，因为我是这个最早来日本的工作呢，是这个拍摄 Panasonic 的这个广告，因为我是 Panasonic 中国地区的形象代言人，所以其实跟日本非常的有缘分。还有一个电影叫《莫宫》。对，也有来日本做过电影的宣传，在日本上映，而且有非常好的票房。然后这一次也是非常的幸运，可以跟这个中国电影代表团一起，到这个参加东京的第20届国际电影节，所以觉得非常的荣幸。已经买好了护肤品，对，然后有服装，对，然后。有去吃烤肉，对，我听说，日本的牛非常的好，然后是因为他们都是喝啤酒，然后享受按摩，所以日本的牛肉非常非常的好吃。我也觉得应该是全世界最好吃的牛肉应该在日本，所以而且温泉我也去泡过，非常是一个露天的环境，而且可以看得到青山呐、非常高，而且是在一个围起来的一个砖的圈子里面，非常的享受。不能穿衣服，对对对，但是我是跟妈妈，还有对我女的朋友一起来，所以还好。因为。我觉得日本的影迷的朋友非常的热情，而且很有秩序，很有礼貌。其实每次来日本给我最大的印象就是日本人非常的准时，工作很敬业，所以你觉得很愿意跟他们在一起相处，而且也觉得可以在他们的身上学到不一样的东西，是我们平常没有注意到的一些小小的细节。